我正在吃的这个呢，叫凤凰蛋。您知道土壤清洁工形容是哪种植物吗？就是这棵学名圣蕨科圣蕨属，别名凤凰蛋、落地珍珠、狗睾丸等，因为它能吸附砷、铅等重金属的能力很强，所以得此称号。有经验的老奶奶还会挖回去，等 cam 的时候用。关注百草王子，带您尝遍天下百草。